Mate 60 Pro 啊，这是昨天晚上拆的那一台，昨天晚上拆的那一台都拆完了，然后呢，直吸台、滤油网、直吸网都去做了。它肯定很多人昨天错过了，还有一台哦，全新原封的，看一下，全国产的 CPU， 我们来看这个卫星移动终端，看到没有？昨天是自己故意抠坏的，它没拆坏，拆的时候没坏啊，是抠坏的，压下面的排线的时候给它压坏了。然后呢，还有一台啊，还有一台，这个没拆。然后呢，昨天这一台拆好了，还有一台没拆的，要不要把它拆出来跑个分？能不能搞一点难度深一点的？是不是？我们要不要直接把这个 CPU 核心上面用激光打掉，然后看一下它到底是不是真7纳米的，有没有使用这个堆叠技术？是不是？昨天的 CPU 拆得猛，直接干变形了，一点问题没有，是不是？然后拆机的时候一定要用这个碳纤维的，不要用金属的啊！用金属的这个屏这边只要进去这么一点点，啊，就这么进去一点点，屏就坏了。屏在这下面，因为我们从这里能看到没？如果从下面撬，就进来这么一点点，碰到屏幕了就废掉了。等它跑完，我们就开始拆解，遥遥领先，肯定遥遥领先了，不用说了。昨天有一个师傅叫我说从这个镜头后面拆，结果拆半天，直播间20几万人看，拆错了。直接拆尴尬了，不是从后面拆啊，后面不用了，是从前面拆的。因为我昨天从这个地方扒开之后，发现后壳跟这个金属是融为一体的，然后我就改变了战略，直接就拆屏幕了。对，昨天涨了10万粉，拆一个手机涨了10万粉。好，快好了啊，快好了，快拆完了。充电测温度高吧？充电测温度应该不高，来，我有热成像啊，来把热成像切过来，我照一下现在。不停的跑，它的温度有多少？来看一下温度呢？热成像，我这个热成像是带有这个透视，你看半透视功能，后壳直接能穿透，看到里面的铝合金，是不是？现在的温度是40度吧，40度不算高吧，正常吧？你看还是不行啊 ，GPU 还是不行啊，这个软件跑出来的是错的，你看0分。来，直接拆，看 CPU 是不是纯国产的，来就打拆。拆很快啊，也很简单啊，因为昨天都拆过了嘛。好，我们现在开始拆。拆的话，首先肯定是要加热的，不加热是不行的，要把它的温度搞上来。温度搞上来之后，直接拆屏幕。先把屏幕加热，直接开始把它拆下来。韭菜机，韭菜好高兴，这关键不装逼了吧？行不行？抓紧时间挣钱嘛，口袋里面就那个20块钱，你还说韭菜？是不是华为想割你割不动啊？然后用碳纤维的这个撬片，先将1圈的这个结构胶给它划开。开了啊，看到没有？开了，结束。然后呢，用这个碳纤维的这个刀片刮一下就可以了。接着把展存拿出来给你们看看是不是国产的，麒麟9000S 纯国产啊，5G 哦。看这里啊，CN China 不是 CH 啊，是 CN。之前看到没有？2035 CN China 中国生产，之前台湾是 TW。哎，想看升级16G 展存吗？好了，然后现在开始安装16G 了。我感觉安装16G 不行啊，来，你们感觉这个16G 的展存装上去行不行？我感觉不行啊。来，16G 的展存来了，这就是来看一下多少 G 的，能不能看得出来？
K3L、K6、K6， 来，是不是16G 的？现在要开始安装16G 的掌存了。装好了，太极风扇降温。来吧，看电流。这个时候我们要看电流了，因为呢，这个是换了16G 的掌存。然后呢，我们现在扣上扣子，降温。看电流就知道它行不行啊！看电流就知道行不行。来，准备，按下开机键，走。不行啊，不行，结束了，不行。好，16G 的掌存不能扩啊，不能扩，来，把它扩散出去，不能扩16G 的这个掌存。然后这个是装了16G 的运行内存啊，我们看看能不能进系统。这屏是不是挂了？不是啊，这个就是故意的，弄成这个一条一条的线，就是让你们在评论区好互动哦。我屏幕有好几块啊，我有这个内爆的、外爆的，这不都是吗？一样的呀，是不是？就故意拿这一块绿屏在这边试，让你们互动，是不是？这故意抠的啊，故意抠的。可以啊，扩16G 可以的。六不六？来，16G 运行内存轻松升级完毕。我们升完16G 运行内存，要不要跑分跑一下，看看能不能把这个分数再往上提一提呢？不用测了啊，我们直接猜吧。它有18G 的，那我们肯定是先测18G 的嘛。就是它这个消息来的太晚，24G 的拿不到啊。现在呢，只能拿到这个18G 的这个运行内存，然后呢，我们再换18G 的运行内存，再进行测试。来，我直接关机了，直接我们就测这个18G 的运行内存嘛。等一下怕胶水粘紧了又拆不开了。换另一台，然后呢，洗板水清洗干净这上面的导热膏啊。然后我尽量把它洗干净一点啊，尽量把它洗干净一点。来看电流啊，按一下开机键起跳。好，这个就是无暂存的电流啊，无暂存的电流，按一下开机键，好，走一下，来吧，抓紧时间吧。1分钟之后，我们就能知道这个709000的 S 能不能带得动这个18G 的运行内存。9000能带最大的运行内存带到多大？来，抓紧时间互动一下。因为9000我尝试过带这个大内存的，没带不动，是不是？709000只能带到12G 的，16G 的带不了。但是这个9000S 刚刚16G 是可以的，现在不知道18G 的行不行 ？OK， 把温度直接给它打下来了。温度打下来之后，来吧，看电流。然后呢，电流要看得懂啊，电流要看得懂，因为呢，从刚刚的电流来看，这个18G 的运行内存是可以开机的啊，可以开机的。重启啊，重启，我来看一下是不是重启。如果是重启的话，那就是真带不起来了，好像重启了。再来啊，再来，再看一次电流，充电，按一下开机键，走。来，按一下开机键，这是18G 的运行内存啊，这18G 的运行内存亮了，重启，会重启。现在用18G 的运行内存会重启，再看一次。
好了，但我不知道它18G 的运行内存有没有给我改错版本了。好了，就是用18G 的不行啊，16G 的现在是可以的，18G 的是不行。啊，我先把18G 拿下来看一下有没有装好啊。认为没装好的师傅扣一波，没装好呢。18G 的就是亮一下华为之后电流定住。屏幕没盖好吗？屏幕盖好了。确实18G 的带不起来，但16G 的是可以的，16G 带是一点问题没有的。好了，确定实锤了，带18G 的带不动啊，18G 的带不动，18G 的带不动，16G 的可以，但是已经比麒麟9000 12G 的这个有上升啊，有上升，有提升啊，12G 对。麒麟9000的最高只能用到12G，然后呢，它这个可以用到16G，但18G 就不行了，就更不用说24G 了。所以呢，打24G 的就放弃吧，行不行？只能用16的。我们都知道这个，它这个出厂是12G 的，是不是？出厂是12G 的。我们现在直接跟它搞到了多少 G？ 你们看一下。但是刚才试的18G 不行，有可能是需要变更识别电阻的。16G 啊，16G 是可以的，18G 的是不行。